前喊：“起立，立正，敬礼，坐下。”简简单单的八个字，我很难说出口。你们心里会想：有这么严重吗？因为我从小是个口疾患者，只要我一开口说话，一定引来一阵的嘲笑，甚至模仿我说话。那种被羞辱的感觉，你若不是当事人，很难体会。所以我的话特别少，话少，上课只好专心听讲，专心成绩自然好。在那时候，成绩是我唯一获得自信的来源，但因为说话不流畅，所造成内心的自卑感，让我的人生天空已经笼罩着一层厚厚的乌云，穿不透一丝丝的阳光。这台火车在这隧道中一开就是38年。记得有一天，我走在路上，我急着找厕所，我随手抓了一个路人来问：“不好意思，请问这附近哪里有厕所？”对方这么回答着：“啊，你就一直往前走，前面路口往右转，有一间麦当劳，里面有厕所。”我心想：我都尿急了，你还故意学我，刺激我，未免太伤人了吧。后来我在一家超商巧遇了他，我看到他正在跟店员说话，我发现原来他说话也口疾。我开始逃避任何公开说话的场合，包括自我介绍、任何形式的报告。在大学里，只要是小组团体的报告，我永远是第一个举手，要求撰写，要求会诊，因为撰写跟会诊的那个人就不用上台报告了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大学四年里说话结巴并不影响我修恋爱学分，因为女朋友们都认为我话少不啰嗦，愿你请听沉着冷静，让我感觉在隧道中仿佛看见大探照灯，让我感受到阳光的温暖。进入职场，我经常借由身体不适以及出差的借口逃避简报，但越是逃避，我内心的自卑感越重。我害怕跨年，因为我内心的弱点一直埋藏着，没有去面对。时间一年过了一年，我隧道的前方始终看不见出口。直到2年前的有一天，我漫步在校园中，我看到前方有位年约8岁的小女孩在练习骑脚踏车，她的父亲小心地在后面扶着。一刚开始，脚踏车骑得非常颠簸，并且经常跌倒，但她总是勇敢地站起来，拍一拍身上的灰尘，继续练习。几天之后，我发现小女孩已经能够很平稳地驰骋在校园中。这一幕震惊了我，我心想：小女孩可以练习骑脚踏车，我也可以重新练习说话。我决定接受语言治疗，每周从高雄搭乘高铁往返台北一次，为期3个月。我重新面对说话这件事，我重新思考语言在大脑中的形成，并通过静坐的练习重新审视最真实的自己。我挖开内心的伤痛，清除里面的烂仓，重新上药，重新缝补。我告诉自己：林志杰，你从哪里跌倒，就给我从哪里站起来。我挑战人生最大的恐惧，面对群众说话。我主动加入演讲协会，强迫自己站在这舞台。当我每次分享的时候，我看见会有给我肯定的眼神以及关爱的眼光，让我发现隧道的出口就在前方。只要我稍加努力，我相信我一定可以看见灿烂的阳光。香港的首富李嘉诚曾经这么说：一颗鸡蛋如果从外面打破，不过是盘食物；如果从内部突破，是个生命。人生也是如此，
别人如果从外面打破，不过是个压力；如果主动从内部突破出去，你就是胜利啊！各位会友，你们是否正走在人生的隧道中，看不见阳光？勇敢地拿出你的铲子，一铲一铲往外铲出个洞，相信温暖的阳光终将洒落在你的脸上。最后，大家心里可能会怀疑，我过去说话真的口急吗？是的，我感谢他曾经陪伴我38年，因为他让我有机会能够站在这里分享，并且认识大家。主持人。